我超喜欢吃的一款重庆小宽面到货了，今天咱来泡它一会儿。一包面，一包辣椒油，哦，这个酱汁儿，干料包，再带个蔬菜包，还有个小叉子。重庆小宽面给它倒碗里吃。重庆小宽面你们一定要多泡多泡它入味啊。你最爱吃的小面非他莫属了，太好吃了。来口乌骨鸡爪，好吃。